这一条是全世界男人啊心目中的神鱼蓝鳍金枪鱼，重120斤，虽然不够大，但是啊也是杰克船长拼了老命钓回来的，所以我们不能辜负他。蓝鳍金枪鱼啊是世界上最顶级的食材之一，只有生吃才能最大程度的感受它细腻的口感还有鲜甜的滋味。今天我特意请来了广东的鱼生师傅还有日料的刺身师傅，我们一起来诠释这一条鱼的美妙之处。现在我们就请段师傅啊现场开鱼，先把这个鱼鳍给它去掉，这些鳍等一下全部扔掉吗？扔掉。这些鱼鳍扔掉太浪费了吧？这上面的肉可以挂一下。干脆我等下带回去干煎一下。现在是要把鱼的头分解下来。哇，这一个晚上给我拿回去做剁椒鱼头啊，不要给我弄坏。这个部位啊是鱼最黄金的部位，是它的下巴肉，就是这一块部位啊，它的油脂比大腹还要丰富。由于它的量比较少，一般店里面都不卖，留着自己吃。现在换了一把大刀，我们来个一刀斩，这个声音相当的美妙。哇。这一块沉甸甸的，你看看它的横截面太漂亮了，你看等一下再来分解。现在这个步骤就是要把鱼的脊柱和鱼肉分解开，这个鱼的中骨已经全部取下来了，中骨的这些肉啊等一下用勺子刮下来做鱼泥。这一条鱼肉啊已经全部切开了，现在我们先把这个鱼肉啊美颜美颜，我们要把这些鱼肉的边边角角给它修掉，这些就是全部是边角料了。这一条蓝鳍金枪鱼啊现在经过了段师傅的美颜啊，能食用的差不多也就是一半重量了。蓝鳍金枪鱼的这个肌肉的纹理你看排列的相当的规整，现在处理好了就能很清楚的看到了。你看这边油脂比较丰富了，这个地方叫大腹，中等油脂的这个叫中腹，油脂比较少的呈红色的这个就是刺身。现在我们就可以把它切出来，可以开始大口的吃鱼了。先给我们两个一人先拿一块吧。好嘞，口水已经止不住了，真的止不住了。我们没有那么多讲究了，先拿一块，我要后切的。好，哦，就这样，就这样。哦，哈哈，你自己拿，你自己拿。哦，它的比我大块哎。哦，全部是鱼油啊。嗯，怎么样？入口化掉了。天哪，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好吃，好吃哦。吃蓝鳍金枪鱼就是要这样吃。嗯。美味しい，美味しい。这一边呢是已经处理好的腹部，那这一个现在是还在处理中的背部。那段师傅，你又先处理一下，我去玩会。他们还要一会儿呢，我先玩一玩左下角这个真山海经吧。杰哥，你可别吓到假山海经啊！怎么可能？我这可是之前预售开局的真山海经，开局啊还送30颗血蛋随意孵化。不喜欢的异兽啊，可以用来吞噬进阶。我昨天刚出了猪刚烈，今天就已经吞噬进阶200级了。是吗？那我也赶紧试试看。你要玩啊，不要忘了领取左下角的礼包嘛。还有我向厂家申请的100颗血蛋礼包。好的，我去领了再下。你看现在已经处理好了背部啊，大部分是中腹还有刺身。你看看这一条像不像山楂。蓝鳍金枪鱼的鱼肉啊，由于它含氧量很高，所以它的鱼肉啊是鲜红的，越氧化越排酸，它的鱼肉就越来越红。这半条蓝鳍金枪鱼的部位啊已经全部分解好了，我们把大腹跟中腹给日料师傅，这些刺身的部位啊油脂比较少，我们就给到鱼生师傅，因为呢它等一下的酱料里面就会有油，那你们就把这些分了吧，各自去准备一下吧。现在这个蓝鳍金枪鱼啊已经全部处理好了，这一边呢是日料师傅的大腹和中腹，那这一边呢是传统鱼生师傅的刺身，那我们就先来尝日料师傅这一边的。来，嗯，入口还是非常绵密的，而且很丝滑。日料就是强调它蓝鳍金枪鱼自己的味道，所以它的山葵啊还有酱油只起到点缀作用。山葵的味道和蓝鳍金枪鱼已经融合在一起了，而且层次相当分明。我们现在再来尝一块大腹啊，这日料的筷子就是很不好用，很不喜欢用这个，再加一点山葵，很明显的不一样。大腹的油脂啊已经完胜中腹，加上这个山葵和酱油啊满口流油，好不容易实现了蓝鳍金枪鱼自由啊，我今天我得好好的吃一顿。那边还在砍，等一下还有哦。哦，真不愧是世界顶级的食材。像我们常常蓝鳍金枪鱼的刺身这个部位来做鱼生，这个做法就很传统的广东的鱼生做法了。所以说刚才为什么会选择用刺身这个部位来做鱼生呢？因为它要加入这些油，油脂如果太多了可能会有一定的冲突。最后加入一些薄荷，这酱料要这样拌一下，这一整口相当的满足啊。嗯，这些姜丝啊薄荷叶还有蒜瓣啊，不仅仅是鱼肉的味道，在这么多配料的辅助下，它的层次会更加分明，也能完全的把金枪鱼的鲜味啊激发出来。我现在用中腹来试试看做成传统的鱼生，它的油脂的香味啊确实要好过刺身的鱼肉。我们再用大腹来试试看，
我以为会很油啊，结果用大腹来做鱼生啊，更好吃啊，而且不会腻。不过用蓝鳍金枪鱼啊来做鱼生啊，它有一个缺点，就是太贵了，感觉还少了一块肉。是不是段师傅把那一块肉给我藏起来了？段师傅啊，他已经准备在那边来。哦，这一个就是段师傅的下巴肉了，我们和大腹对比一下，看究竟是下巴肉强还是大腹强。蓝鳍金枪鱼的下巴它经常用来捕食，所以它的感觉会更紧实一些，它会让你越嚼越香，越嚼越上头。今天就真正的把蓝鳍金枪鱼吃明白了。下巴肉是蓝鳍金枪鱼排名第一的部位，然后依次下去是大腹、中腹，然后刺身。今天我要把这下巴肉全部吃完。哇，太爽啊，上钱啊。